有时候，我好难过，我好难过。当有人不让我和他一起玩的时候，当我真的有话要说，却没有人愿意听的时候，我好难过。别人难过的时候，我也会感到难过。我好难过，当我想和某人在一起，而他却不在这儿的时候。如果有什么坏事情发生，我会难过。当我不能拥有那些我很想很想要的东西时，或者丢了某些特别重要的东西时，我好难过。当有人冲我发火时，我好难过。受伤的时候，我也会难过。难过是一种灰灰的、累累的感觉。难过的时候，什么事情看上去都没意思。我不喜欢难过的感觉，我希望这种感觉赶快消失。但是每个人都有难过的时候。难过的时候，其实有法子可以让我过得好一些，比如告诉别人我很难过，他们会坐在我身边说："没关系。"在我伤心的时候。有人能在我身边，这种感觉很好。告诉别人我很难过，并没有什么不好意思，即使是哭出声来也没有关系。过不了多久我就不哭了，但我还是想说说那些让我难过的事。很快我就感到好过些了。我想去公园里荡秋千。我想做东西。我还想和我的朋友在一起玩，难过的感觉不见了，我又快乐起来了。当我难过的时候，我知道我不会一直。